起来狠狠毒打，甚至摘器官。媒体新闻，警方官方呼吁不要上当，但诈骗集团为了继续骗人，手法不断更新。有民众就po文说自己收到上市公司的征台讯息，对方称是台商公司在泰国打虎，因为建厂缺人，疑似冒名上市公司海外征才，但民众反问没看到公司真人去泰国，网站上查不到资料，对方却说国外职缺没有登入。民众又问人资怎么会晚上工作，对方说人资里有绩效管理部门。民众质疑不是上班时间怎么会传讯息征才，认为对方是诈骗集团打着上市公司名号把人骗去泰国，但是对方辩称是网页更新才会没有征才资料。民众警觉有异状，也说会再打去公司确认。所谓的外派公司，它其实严格，它的标准其实也蛮格的，它一定会说，你一定要正式提供履历啊，等等啊。正规的公司，他们也不太可能透过私人的联系方式，我跟你讲说，对，我们的公司是有这个职位在，然后我是人事部，怎么样怎么样。遭冒名上市的公司表示，海外建厂征才的讯息是假的，就算有也会透过正当求职网站，不会以私人账号发讯息，也表示跟警侦单位已经提告了。警方呼吁，通常以讯息通知工作或者征才的电话号码回拨不通，网站查不到资料，都很可能有问题，民众要多方求证，不要误入诈骗集团的求职陷阱。华视新闻刘玉君、罗大伟台北报道。嗨，我是庄宇杰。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